我操，这云彩他妈刚飘过去，看着了大云彩了吗？我现在往家走，穿件衣服。贵了！刚才那个在桥底下有个老头问我：“你就穿这么一件 T 恤呢？”我说：“对呀、啊，我也想穿别的，没有。我给回去加衣服去了，太你妈冷了！这桥怎么都漏了呢？我操，漏水了桥 ！Fuck！ 我操，桥漏水！我操！我操！这桥往下漏水啊！我去！”哎呦天，这要了命了！哎，这没浇着还有点透了，这桥往下漏水，我操 ！Fuck！ 这云彩，这大黑云，我去，还没飘完呢，看着了吗？那边全是黑的。我住那地方是亮天呢，我现在赶紧回去给。